杨言，是你吗？姐姐想死你了，快转过来让姐姐看看。杨言，是我。是你？你先解释一下，为什么会猜杨言？难道他以前总做这样的事情？没有没有，绝对没有。因为我觉得只有杨言才会做出这种幼稚荒唐的事情。幼稚荒唐？当然，他做这样的事叫幼稚荒唐，而你做这样的事情就是浪漫惊喜。张鹏鹏，你过来。也太美了。我花了一年的时间找人修建了这座桥，喜欢吗？喜欢。这真不错。咱们要在这儿度假多久啊？咱不回去了。不回去了？你说的话都对，你我二人的确不平等，所以你只会成为一个好的皇后，不可能成为我的妻子。只要你一天是皇帝，你就是我的主宰，而爱的基础是平等。你是皇帝，我是皇后，我们永远都不可能平等，除非你从现在开始不当这个皇帝了。你能吗？那些话不过是我几年前无心说的话，皇上你不用放在心上。五年前我也是真的无法阻挡你所说的。我出生于帝王之家，一生下来就肩负了不可推卸的使命，要完成先祖的遗愿，平定安邦，稳固政局。我一直以为我这辈子会成为一个名垂青史的好皇帝，可是当我遇见了你，你不会是要放下皇帝不做，要和我私奔吧？不行，不行，齐盛，你别闹！遇到你之后，我觉得一切都不重要。现在国泰民安，我也终于盼到了七号长大。浩儿天资聪颖，小小的年纪就深谙知识之道，实在是我的福气。如今我已经安排了心腹会好好辅佐浩儿，我也可以放心的传位给浩儿。我，你不需要再有任何犹豫，只要告诉我你愿意还是不愿意。我当然愿意，几年前我就把这些事情都想明白了。我这小半辈子一直被我这条小命所累，总在为我的身家性命算计来算计去，从未认真看待过妻和爱。但是从你为我挡箭的那一刻，我突然顿悟了，人啊，一旦心里有了爱，便什么都是福缘了。你还记得在福缘寺我曾许下的愿望吗？你当时说了一句我不太能听懂的话，这次来庙里你想求什么？求我身侧之人与我所求相同。鹏鹏，那现在你愿意做我的妻子吗？ I do。 我和齐盛都想明白了，人这一生就应该奔着爱去。从那天我和齐盛就过上了神仙眷侣一般的生活。哦，不，
是神仙都羡慕的生活。时间裂出一道缺口，让思念自由凝视你的举动。再也没有人像我把温柔写在了眼中，望着你成一首反复的情歌。以前的以后，时间缝合一道伤口，两秒针停留在爱着的时候。再不去计算太多虚构出我们的时空，一切留在美好的那刻不走，爱是我的被动。我渐渐明白，爱一个人就是爱他的一切，包括他的小癖好、小缺点。你告诉我，这个读什么 ？A。那这个呢 ？B。B。B B。这个呢？C。C。告诉我，这个呢？Love，细水长流。今天的星星好美。明天是个大日子。今天陪你跳了一天的绳，可把我累坏了。明天我可要好好的睡一觉。我困了，想先去睡觉了。我靠，不会连老娘的生辰八字都忘了吧？齐胜，齐胜，该不会离家出走了吧？